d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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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um.大家好，我是 Wetwit， 我是 Kenneth， 我是 Milo， 我们是三剑客。哈，那自从上一次呢，我们 react 了《披荆斩棘的哥哥》之后呢，蛮多人有看我们的这些 reaction， 然后有给一些就是 request 这样子啦。OK， 不过基于我个人私心的关系呢，我们今天 react 这首是我最喜欢的一段表演来的。然后当然他们也是来自大湾区组的哥哥们，然后还有 Guy 跟 Bridge 的啦。OK， 然后呢，其实我也不想讲太多啦，因为他其实表演多余，也没有多余。我觉得表演很好看，歌也唱得不错。那他们是唱这一首《当年情》，懂《当年情》这首歌。当年情。噔噔噔噔 ，OK， 就很有那个味道的感觉，这样子咯。OK， 那我们话不多说，马上就来看大湾区的哥哥们唱《当年情》。笑声在为我送温暖，你为我注入快乐强电。轻轻笑声，漫长路快要走过，终于走到美美晴天，星星呼若起，像红日发放金枝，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现。轻轻叫声，共抬望眼看高空，终于晴天优美为你献，拥着你。当初温馨再拥抱，心里面仍然稚气梦未完。今日我与你又死诀别见，当年情此刻是天上山线。仿佛还在昨天，仿佛还在昨天。我们曾经相信，直到永远，一直不会破灭，一直不会破灭。只要你在身边，那么我也永远不会妥协，永远不会妥协。不想彻夜，继续保持燃烧，等我找回热血，等我找回热血。志同道合的伴侣，有难靠的岸，还有飞驰的列车不停靠的站。有难喝的酒，也有难咽的饭，在成长的路上有难啃的蛋。伤心和痛苦，但我们还在那无聊的争吵，但彼此还爱着。哥哥和伴伴是幸福和快乐，除此以外的我都不在乎。爸爸熬的汤，妈妈做了饭，受过那些伤，吃过那些酸，九分的努力加一分磨难。我的浪漫看里面站，越简单越容易就感受到快乐，越年轻越爱唱就握紧了脉，越记住越喜欢那冲动的脉搏，无法去改借做的爱，就算世界再冷漠也要保持英雄本色。
己，当初温馨再涌现，心里面童年稚气梦未污染。今日我与你又视肩并肩，当年情此刻是天上一望你，一望你眼里温馨。他们呢、啊，可能会很尴尬。是可是因为是他们哦，这一班香港的演员艺人加 Guy 跟 Bridge 啊，我觉得那个很有兄弟情的那种味道，当然也很有当年诉说一些当年个人故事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虽然他没有很宣唱功，可是我觉得整个表演哦就很适合我们，因为我们是做舞台剧的，所以我当时一看那个布景出来的时候哦，哇，真是很有那个舞台剧的感觉这样子哦。OK， 来，我觉得这个表演哦，它应该是属于一种你要经历过这个年代，或者你要认识这些人，你才会能够体会到这个表演的意思的氛围观众咯，的观众咯，要不然你就是看到一个哇，好像很美的表演这样子哦。因为我觉得一个演员哦，如果当或者演员或者一个艺人哦，你能够来到这一步啦，我觉得算成功了。就是代表说你之前做的所有努力其实有人看到，有人记得你，所以你现在回来再做回这件事情的时候，这个回忆杀的这个东西你要真的有够深刻的回忆才可以杀到那些观众的，我觉得是这个样子啦。所以为什么之前我们会觉得他们很有兄弟情，就是因为他们演过古惑仔啊，就是因为他们有一些这样子的经历，我们才觉得这个东西合起来其实是很 match 的。尤其是陈小春 OK 姐天华，还有那个林小峰，我们有风，我觉得他们三个是能够代表那个时代。如果把这三个拿掉我觉得那感觉又会有一点不一样，就是换别的香港艺人。所以我觉得是有条件的，就是你做这些这样子的表演的时候，有一个这样子的基础条件下去做，我是很喜欢这个表演啦。因为古惑仔是我一个，我这之前我都讲过几次了，应该是古惑仔是我一个童年影响我很大的一个系列来的。虽然你讲它好看嘛，我又不是觉得每一集都好看，但是它就是你的童年回忆咯，就是它影响你，所以我。好像我们看卡通就影响我，他没有看卡通，所以他看卡通的东西是没有感觉的。所以我是认为是有条件，但是基于这个条件真的是影响了很多人，尤其是我们现在这一代的人几乎每一个人都知道他们是谁，他们做过什么东西，未必你都清楚他的作品，但是你知道他走过那些路。当年情这个东西一出来，哇，整个深深被打到。而且我很喜欢中间那段 rap，我觉得唱得很好一下，然后他们的配合，整个舞台的表演视觉都很好看，真的很像舞台剧一个音乐剧的一个 segment 其中一个 part， 然后那些人全部回来集结的那个感觉我很喜欢这个表演那种。我有一点不同的想法OK，我老实讲不要骂我哈，OK， 我有喜欢跟不喜欢，那我先讲喜欢的部分。我觉得舞台效果非常美，然后演员们就是这一批表演者他们的眼神很有戏，然后我觉得真的很有，就是他有经历过或者他有东西要讲，他才能传达出这种感觉。我很喜欢他们很在他们自己的空间里面，然后去用表演用声音去传达这一首歌出来的那个氛围那个效果，其实是我看到我也哇
好有氛围啊，好有感觉啊，这样子。然后第三，他们改编哦，就是用了三个简单的乐器嘛，就是小提琴、吉他跟那个大提琴，然后有一只有拨弦的那个噔噔噔噔，我觉得有去营造了一种不一样的。跟原曲很不一样的一种氛围，有让我们有一种好像一直要跟着他们的那个要诉说的感觉一起去前进，一起投入在他们的那个感觉里面。哦，我觉得是非常大胆、非常创新的一个改编吧，这样子。然后我看完之后，可能。我也不觉得是比较啦 ，OK。可是因为原曲张国荣的那个《当年情》啊，的太深刻印象了。然后当他改成这个样子的时候，可能我第一次看，我觉得我不太能接受这样子的一个版本吧。这样子可能我听多几轮，我会喜欢，我会受的影响不一样啦。因为你受的是张国荣的更久嘛，不是更久，就是那个第一个人唱的那个印象，就是对我来讲。这一群人的印象还深刻过这首歌了，所以变成说，我觉得他们的 performance 是胜过他们在唱这首歌的的唱功，因为讲真也我就里面所有的人啊，我最能吸引到我是这一次是梁欢满，OK， 这上一次是冷油凤，我记得这次我觉得梁欢满的声音在里面很。特出很好听啊，他的 performance 是最让我最打动我的，我觉得哇，唱得好好啊！这次我终于看到这个人了，这样子。然后整体的一个表演，并没有太就是在和声在唱上面，我觉得并没有太过突出。然后更突出的就是所谓整个视觉，他们的表演眼神传达出来的感觉是更吸引我的，这样子咯。那当然，因为开始的时候我也讲嘛，其实我披荆斩棘的哥哥很多表演啊。也没有太注重唱功的啦，讲真的，是吗？没有的，没有的，没有全部啦。他不是唱歌比赛的啊。其实很多表演是很好看的，然后你也可以看到有些其实也是预录的啦，因为可能要跳舞或者是做很多演戏的部分，然后可能就没有唱现场。可是我觉得整体的表演出来，我觉得我 as 一个观众啦，我看披荆斩棘的哥哥是比较注重看表演，我觉得他们表演设计很好看。然后其实过后他们有提到啦，就是个人的空间其实都在演一些各自的故事的，比如说陈小春坐在那个餐厅，就是他以前当过那个叫什么啊，在餐厅里面当过 waiter 当过 waiter。 杰丁华是组合嘛，在跳舞的。杰丁华就在他的舞室里面哦，然后那个林晓峰是以前好像是摄影楼还是什么这样子，就他们在演绎一些自己的个人故事，所以我就觉得以那个舞台这样子，好像九个格啊，我们讲九宫格哦 ，OK， 然后这样子的排法啦，我觉得整个视觉很好看，跟很可以带得出那个表演的那个主题这样子咯 ，OK。那如果大家喜欢看我们继续 react 披荆斩棘的哥哥呢 ，OK，可以继续留言，然后我答应大家下一次呢会留言你们，会 react 你们留言的歌，他其实一直都没有的。因为第一次过就有悟空，他是完全不要 rap， 我们以为他今天是 rap 悟空，他又没有 OK， 我答应大家下一次呢，然后我会 rap 大家留言的歌这样子 OK 因为大湾区都，你弄得我其实我一直很想听，因为大湾区拆散了嘛，拆散了嘛，这样我就会 rap 那个这样子了 OK 啊，如果大家喜欢的话，记得要按赞、订阅、分享，打开旁边的小铃铛，我们有影片出现的时候就会通知你，然后同时呢，要来支持我们的哔哩哔哩、Instagram。有能力也来支持我们的 Patreon， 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